玻璃罐的，它最好有一个收缩膜，安全膜的包装是最好的。谈起过去食安风暴，台湾人印象最深刻的莫过于1990年代发生好几次的千面人事件。当时歹徒模仿日本千面人在卖场食品中下毒，从铝箔饮料、茶叶、零嘴甚至奶粉到香烟都传出遭殃，引起社会恐慌。有几个案子都是这个样子，要勒索的。你下毒了以后，这个厂商就全面要下架回收嘛。他如果全国性的话，一收回来那不得了的量，那厂商的损失非常的重。最严重的莫过于2005年毒蛮牛事件，嫌犯在提神饮料蛮牛与保利达 B 里注入致命的氰化物，并将毒饮料放置超商冰柜，最终酿成一死四伤的悲剧。氰化物本身呢是非常强的剧毒，整个死亡流程也非常快，可能在几小时、半天就过世了，然后也几乎是无药可医了。那我们台湾会不会是这个问题呢？其实现在看起来也没那么像，因为这些病人大部分出现的是肠胃道的症状。那我觉得呢，如果是单纯的食物中毒呢，闹成这么大实在是非常少见。1999年刑法还修订毒化饮食物品罪，就是俗称的千面人条款。若在贩卖食品当中下毒并致人于死，最重可判处无期徒刑，食品恐吓案件才因此减少。而这一次宝林茶室食物中毒疑云，减掉也不排除人为下毒的可能，就判原因能尽快水落石出。三立新闻徐国宏、李孟山台北报道。